过年里面多菜买的话，意思可以。不多，在哪里多啊？一点点。从过过一回来，那咱是像过年一样的，就多买来吃。没事，都是一家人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唐。撒拜的，大家好，我是老挝女孩中国新发展。撒拜的，大家好，我是月月。我们到老挝已经好多天了，然后过来的时候丈母娘有好酒好肉的招待。今天我们就要去城里面给丈母娘他们多买点肉放在冰箱里面，因为一家人都在嘛，每天的话就搞一点好吃的给丈母娘他们改善一下生活。今天就带着阿珍和二妹一起去城里面逛逛，看他们喜欢什么买什么，然后到时候回来的时候买点水果啊这些回来一起吃嘛。来朋友了，亲戚啊，妈，过来干啥？我不去，我晕车，我害怕晕车。怕晕车。去嘛，去城里面嘛。我看了你们去的，我就怕晕车啊，可以。哎呦，你家我咋说不去？你晕车，去的话走路不去。妈说太远了，平时都是坐摩托车去的，车的话他就不去了，太远了，又远要骑摩托车又晕车。那走吧，我们上车，不管他，我们去买吧。他晕车很厉害的啊，都不敢。路好窄呀，太小了，不知道能不能倒得出去。行嘛，这好小哦，小朋友跑了，小朋友都害怕的。慢一点。出发了，这个是村里面。都在这里来照相。好漂亮，你看。漂亮吗？还好。我害怕掉下去。上面就是有一个山沟，全部是云，很滑的，老公小心点。很滑，小心点啊！我知道，感觉在天上了。30万5千，30万5千呀！现在哦，又降了。掉了，又降了吗？降了，换。2万吗？32万没有，35万。35万。36万。换2000吧。这个是多少？多少？这是2000的呀，2块钱。 2000，老挝想说多少？600万。 600万。 610万。610可以万。买楼了。回去买一栋了。别墅了。老板，你要把这拿买别墅啊？等回去，这个钱带回去，在中国买别墅去了。这里是他们的菜市场，乌德。二妹他们去闻那个糯米饭味道去了，闻一下，特别的香，好香啊！等我买糯米饭吃。买糯米饭吃了，就这么久没吃糯米饭了，特别想是吧？对啊，很香的，糯糯的，香香的，吃的。肉还多，肉还这么多，还多。你害怕卖我？看有没有牛肉。没有了吧？你问一下他们有没有牛肉嘛？就猪肉了，牛肉了，没有了。没有，那猪肉，哦，刚才卖完了。这里啊，你看这边的肉多一点。肉早就卖完了，就肉才有猪肉了。这个肉多少？怎么卖？要不要买排骨？随便你看嘛。排骨炖那个吃的，好久没吃排骨了。选嘛。二妹，是猪脚还是这个？猪脚。多少钱一斤猪脚？6万5一公斤。6万5，拿嘛，多了呀，多了一点，还拿，拿嘛，拿，到时候下来很麻烦的，拿嘛。30只脚，然后拿点排骨。才多少？40万。47万。也不贵啊，你买了30只猪脚，还有一点排骨，你才算下了47万，100多块钱。买点鸡爪吗？鸡爪回去。鸡爪呀。3袋15万。对。走。给了。去看看其他的吧。这什么玉米啊？老挝玉米。种出来玉米。多少钱一个啊？1斤。批播了就成啊！我们要回去啊！批播就成。这个老板呀很熟悉的，我平时都在看。你们拿看不好吃了。还买点那个胡萝卜。胡萝卜到时候喂那个排骨。看你买生姜。买一点嘛，买一个生姜。那生姜多少？怎么卖啊？这个1万。啊，买2只吗？
3公斤。1公斤15万，3公斤45万。45万吗？啊，看钱？45万。哇，我就觉得叫小朋友他们一起吃饭，叫他几个啊？过来，你给牛拉面，你给手拉面。拿嘛，你们一人拿一个就拿走了。拿嘛，拿就走。拿他走，还没拿。我要不搁这知道呢。他好凶，他跑了。怎么样？他不去上，叫他们一起去嘛？那叫他们3个吧。好，走吧。应该常见了。这个也是吧？他们特别害羞，不敢吃，然后儿子给他们捏。不敢吃肉啊。太害羞了。城里面来这家的奶茶是必须买的。二妹喝什么味道的？都可以。你喝什么，弟弟？珍珠奶茶。珍珠奶茶来4杯吧。我要喝百香果。百香果来4杯，8杯。一样4杯。啊，一样4杯。大家了，弟弟来帮忙啊，帮忙拿东西。阿赢了呗。哦，过年里面多菜买的话也是可以。不多，这哪里多啊？一点点。我说不要买那么多。我钱要省留的得，你说不有钱，我说你不是。没事，买的就是吃的。给你爸买好嘛。不要，都是一家人。我过来这边的话，就是让我来买，是吧？那早上说给谁不钱买，都买回来。没买多少，走吧。就买了一点点吃的，一点肉，是吧？也没买什么东西。开个车去的话，来回差不多100公里路，太远了。这就是丈母娘的厨房啊。冰箱装不下了。等哥哥一回来，那咱是像过年一样的，就多买来吃了。没事，都是一家人，不要这么客气，是吧？这个冰箱装不下的话，到时候去换一个冰柜吧。不想换了，我们人少嘛，人少不想换了。这边的冰柜也不是特别贵嘛，因为你这个冰箱的话太小了，真的太小了。不换了。那是不用换了。换以后再说吧，反正以后再说。爸也回来了。哦，搞什么都是买。买的吃啊，买的菜啊。这个冰柜的话，应该很多粉丝哥姐们也看见过。这个冰箱是上锁的。跟你说了，你可跟不上你。姐夫太大方了。太大方了。都买那么多菜。都是一家人。应该能放下。妈咪，快过来。然后有点水果，还有奶茶妈，还有奶茶。有奶茶吗？快来，平时平时都是过年才买这么多菜的。吃了不然的话路费太远了，就是买一点都是吃野菜。吃野菜，也这个的话，菜还是要吃，不管多远还是要去的。那个是糖，还有橘子。糖还有橘子。啊。这是啥呀？哦，这个是冰箱里面拿的。应该能装下，刚好买的。都装不下喽，装不下去了。看来还是刚才我就说了，要去买一个大的冰柜，因为那些菜啊也可以保鲜。可以啊，去买个大的。去换一个不大的。我说你们不有钱，不要换了。不管妈了，不管妈，到时候我们就买。妈说我们没钱，不要换了，买，说买就买。那我在这里请观看我们的视频的哥哥姐姐们，帮忙免费点个赞，然后点个关注，然后我在这里感谢哥哥姐姐们。对了，今天晚上想吃什么？阿珍？二妹想吃什么？冻排骨。那待会儿我亲自下厨搞给你们吃。冻玉米排骨。赏赏我的手艺，是吧？发芽了。大锅都坏了，还在使劲的装。也死烂了。妈说有的手都快要死烂了。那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